哦，你喜欢这个小礼物啊？还可以改变隧道的方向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也可以让它转很多弯哦。嗯。可是要小心，有时候它会出车祸，因为它车子有时候开太快了。对。所以要叫我。所以那个时候，吴新义就是救援小队。啊，他跑出来了，哪一个？跑到这边来了。好，交给我。还有这一台蓝色的，他卡住了。蓝色的。一这边，他卡在这里了。好，交给。嗯。好酷哦！哦。